Hello， 大家好，我是你们叔叔是星空了。那么今天的话，继续给大家带来 CFHD 的视频了。前几天呢，出来火线 CFHD 这边呢，是新出了一张爆破地图废弃工厂。那么我们也是来看一下这地图到底有多好看呢？首先刚刚看了也一下这个光影也是做的不错的。聊了这里呢，这个地图呢，其实也是结构也是非常简单，就是一个 A 一个 B。A 有一个一楼，有个二楼 ，B 也有一个一楼，也有一个二楼。然后呢，中间的话呢，它是有一个横梁的。然后呢，横梁中间的话呢，它也是，就怎么说，反正就比较简单嘛。然后呢，这里也是有一些小彩蛋的，就是好像这些可以动的可以打出来的。然后呢，我就幻想假如我用了一些枪去把它。炸到其他地方，然后用一个稀释刚好放一个稀释会不会挡住了。然后呢，这里也是有个彩蛋的，就是这个窗帘可以关的。然后呢，这个木板也可以帮也可以让它倒塌的。然后呢，这里我们也是介绍一下我们的一个，就怎么说呢可能今天这整部视频也是不能完完全全介绍完毕因为它的这个地图的话呢，还是有一些地方其实也没有去走过，因为毕竟不是一个专业的爆破选手嘛，只能给大家去展示一下这里呢，从我们的这个这个是 B 地方对吧？B 地方呢，它是可以有个二楼这个地方的话，我自认为是比较好打的，因为拿一把狙的话就可以在这里瞄很多点就好像这里来人了，直接把它给干掉但是呢，这个地方有一个缺陷，就是在 B 的地方的人你很难去打得到他，他呢反而去很容易就把你给瞄到了，所以呢这个地方也要去注意一下，因为这个地方B 的话呢，他保卫者是非常容易攻过来的，反而潜伏者的话则要猥琐一下。不管怎么说CFHD 出了一张新图也是比较好的了。好，这里直接击杀一个，然后这里发现队友被击杀了。所以呢，晴空的话就知道这里肯定百分百百分之一万吧，不是百分百了。好，直接把他干掉。然后现在就剩下我突然下来，哎，我操，打不中，结果不堪一击这个是晴空想都想不到的东西，可没想到想都想不到的东西就让晴空发生在晴空身上，这得有多难搞兄弟！好那么好，今天的话也是先介绍这里了估计有点草率了兄弟不好意思，因为素材真的打不够因为怎么说枪法不行感觉打个爆破真的挺难那么今天就到此为止吧，我是你们叔叔星空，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